尽空。水呀，我是滴水不进。哎呀，大姐，我实在是口渴的很呐。你要是生气呀，我要是不进你啊，这，嘿，你什么？你什么？嘿，啊！你去给我啥子东西？这是欺人太甚！也不怪刁难强手气，上一套赤云之心神情一腔是心的波山不言气。你不问心语生怒气，讲什么世俗大什么理。快拿离身一股精髓，冰凉彻关心扉，看你怀满面一三生，神经困得气急体虚，他上旁一股精髓，怪叫你扶贫得病，一病不起。大姐，此话当真？谁不想有你帮着我一把大瓜，倒是救了你的命呢？啊，此事多
谢大姐。谢倒是不用谢，只是你这个脾气啊，今儿真是要改一改才好呢。多谢大姐。哎呀，壮士，你怎么了？我们大姐说，我已经3天没有进食了。那我这里有鱼呢，叫你充饥。此场也可食看。这是我们村里上的家常饭。叫你看看，比上次海味嘛好吃呢。别是不能吃的呀！怎么连别都吃下去了呢？多谢大姐。忙听得马蹄声声耳边响，伤心愁苦关关翻去凉。铁子铁兵亲自问，这里须亲问他乡。大姐因为大兵什么载我来了高处。有人路过此地。鱼的、鱼男、鱼女、鱼老、鱼少、鱼长的、鱼矮的、鱼胖的、瘦的、骑马的，有的露住。好人可见一位年轻壮士。年轻壮士啊，鱼的，我方才看见他往那边匆匆而去。与我追。慢，将军命太带路。与我带路。
去了？我方才明明看见他往那边匆匆而去的。将军，去！啊，大人可是要喝水？休得啰嗦！我知道这一带的军事可以长胜的。哎呀，大人，我们这里的军是不能长胜的。打开军根，打开军根。哎呀，大人，我们城里
不是鬼呀！你们有事？方才以英子的病，我躲到那边地沟里去了。哎呀，你真的没有事啊！哎呀，你真的没有事，没有事，没有事。因为那小姐送身来访啊，你老是心情结为情，我此生来访你人情，去谈起高夫去何心事，用什么心意帮助心他情。别多把我亲来那是过几千你大清上衣心红云，我是当我是大半夜在山常会寻找九江恩人，进攻水工上喽！喂，村民们听了，清查大臣到元城，元光老爷进了城，
就加恩生花结棒，花轿向您谈恩生喽。哎，老兄，我龙叫了半天，蛮不见张不来结棒。是啊，还说啥个波浪插大气，正当潇洒成个瓜尸体了。万一挂个挂，委屈病老呀。走走走走走。娘今日了，在村子里听到了一件奇闻。什么奇闻？娘活了这么大，还从来没有听说过有这样的事情。在见元官大人到城中，引路开到张王坊，昨日莫行军登基请恩人。恩人是哪一个？小民不来分清生。
原来你在等那位王娘，在等那位落来张氏。娘，快差不来做他去。晓得嘞。3年来早一盘，晚一盘，这表子我的心事贴上来。归来成了金家女，这世界才呀满天。谁等自己芳草有一把头巾，把他身袖小一回，清风来。假如你乘风破面谁要在，今日你真我哎，老呀，再风传世明归来，娘，这个做过太短了，我要将木兰擦得高高的。哎，归来，桂兰姐，桂兰姐，桂兰姐，哎，你们，桂兰姐，听说那个居家恩人就是你呀？你就是居家恩人啊？哎呀，这可不得了啦，桂兰姐。上一道神君再来来去，恩人不顾居民，你貌似居家与其国，万岁本上从今，那是你川剧这段，你在此
上这条新裙子吧。娘，女儿不娶。姐姐，为什么？娘啊！保证王恩是舍不得的。哎呀，去吧，去吧，去吧，走吧，去吧。那走吧。娘，哎，哎，波浪插大旗，老爷，老爷快来！哎，老爷，你夸波浪插大旗，波浪，哈哈哈！哦，就将恩生人上谁下过一拜。老爷，你别错了。啊，打错了。哦，就将恩生人上谁下过一拜。老爷，你语错了。啊！你家挂着波兰旗，请问哪一位是波兰姑娘？说是都是，说不是啊都不是。嘿嘿，哪有这样的道理？要是道理，老爷你来看。真是奇贼寡也。今日厨房张家旗，张张挂是最安心。难道是不来姑娘非一
娶300娘。好，来呀！与老爷A家 A 部将参与不来大吉陈家的姑娘一个不留，还偷偷请来见我。是。走。走。见老爷。起来。众家姑娘们听了，本院乃凤凰之意，寻找居家安生张不来。请问你们哪一个是不来姑娘呢？老爷，我们城里人都姓张，与不认的都叫张不来。都叫张不来？哎，你叫张不来？我叫张不来。你也叫张不来？我也叫张不来。都叫张不来？都叫张不来。来呀！将他们统统阿瓦月样一起分析。告诉你们，要是找不到张不来，你们都不准回家。我以为做爱应予知，巧不了情他之中风不起。西南烈泪真姐妹归来伤心也是的。关了老爷，众家姐妹身份何在呀？他与我们之外，也可是欺君之贼。当年万岁曾有言在先，哪一家插旗不认他计，谁想哪一家报恩？你们不是都报反杀于贼，这不是你们犯了欺君之罪了吗？你这是孽障圣旨，孽障是我亲人所为，真说是孽障。此次天生高潮不来，都是你的旨意了，真是我的旨意。哦，哎呀，居家二十岁上，谁下官一拜。哈哈哈哈哈！发的亲热了。如今啊，他正与我家女儿在花园与会呢。纵然他俩相亲一年，在居家之中也是陈家的，与不是我家女儿的。哎，想不到我女儿的不文，还比不上一个陈姑。哎呀，夫人，你呀，我到女儿不问那亲，家的丈夫
哎，我却不信一个山村的野姑娘能给你带来多大的好处。哎呦，夫人呐、只要功夫到，好处不会少哦。来，禀老爷，清朝大人到。哦，恩师大人来了，快迎请。是。哎呀，夫人呐、一说，一说，快来。啊，有请。恩师大人，请。恩师大人当年为保身家，功高十点。今日奉旨出身本院，一路上鞍马劳顿，辛劳了。这是外甥的一点心意，外望恩师笑纳。恩师，快提了巨匠人已在你的府中。是啊，外甥我积极追责，是做了又做，放了又放，好不容易才找到居家恩人争不来的香络。事情他在我家女儿在花园与我呢。延期劳苦功高，随春季万岁，听准重赏。谢恩师，快请九江人前来相聚。是。有请不来姑娘。不来姑娘到。请过老爷。接他人。世人未说你是得来请恩人进宫。请大人为兵万岁，小女子不去进宫，据万岁生于张家期，总相亲。哎，恩人实是往事，为了保护万岁，只请恩人把当年救驾之事列表他意，以报呈上。对，
请姑娘说个明白。是，大人请听。3年前，怀人应的这句话，为记住是我将他进来藏。一并为逼我杨银路，我引的远走到江门，待等那的兵符为风水金君王他怎么样？早已历经一个上。可是扶贫如何为真？与本会不来作贼。哈哈哈！为生不来，女子寄予，岂能作证？大人不信，可以让我面见君王。这，你当堂堂万岁真的来报你陈姑之恩的吗？不为报恩，找我作贼。为当年之耻，报当年之屈。大人，你将堂堂万岁藏在水井之中，分明有意行说。哼，这是万岁的圣旨，万岁命我做哪里归？大人，小女子当年的这句话的在心去讲，大人冤枉啊！跪起来，不当不着了呀！大银子，哼！大人冤枉啊！大人冤枉！大人冤枉啊！之事你可听清楚了？外甥我皆都聽清楚了。從今天起，你的女兒就是九江人張不來。是，你在說什麼？從今天起，你的女兒就是九江人張不來。原是此乃欺君之罪，外甥我可担得不起哟。本卿他知道你的女儿聪明伶俐，才貌上去，早已相处之意，今日内是离天时两缘。是这。难道你
经久不起，想去发举不成。万岁不过，快快起来！这里唯有背亏不难在此，叫你女儿当不当班，明日一早随我启程。是宋恩师。从明日起，你的女儿就是居家人张不兰。哎呀，老爷，这真是喜中天降！哎呦，夫人呐，此事非同儿戏哦。你真的经久不起，吃不久吗？像我的女儿，称得上是七世佳人，雨中才子，实是进得宫去，万岁听说宠爱无比。到那个时候，万岁还管什么真不来假不来？哎，你要是得罪了曹大人，他恼怒起来，你岂在得起吗？哎呀，夫人呐，那如此看来，你我只好走这一条路了。走这条路了，弟弟，弟弟母亲，此事不可，此事不可。女儿未曾娶皇帝，怎能冒名去定亲？不然本是旧家女，岂能颠倒是与非？是非颠倒莫细问，放心大胆进宫去。弟呀，千万此事难久藏，到头来为了女儿害你自己。你莫要动手想多女，更无需怕着怕打怕落地。你长得是花痴又是仙女，万岁是又快又爱又欢喜。总算识破一块事，不奉真宫奉贵妃，到那时你我当朝臣服堂，金银的文书太师一呀女儿修得最自意，花会房中配佳衣。一生做家儿不愿，谁愿进宫谁穿衣？女儿啦！女儿，平日里你想小人，今天怎么连娘的话你都管不听了？娘平日教诲女儿句句一语，可今日之事嘛，实难从命。想不拦截心地真诚，因我情义相投，我怎能做出伤天害理之事啊？哎呀，女儿啦，你实不应允的话，为父不但要得罪清朝大人，还要难服皇命。到那个时候，亲在挟着你吧，从这受了可出石头哦。弟弟，
你何苦死死定我呢？哎呀，女儿，你实是这么一种，为娘我只好去死了，娘我去死娘。母亲，母亲，哎呀，女儿，你说这么冤冤的话，为父我这也向你跪下了。爹爹，女儿，放谁有子？今生乃他西之妻，分不八官，黎民百姓，荣国公皇，响应救驾恩神。万岁万岁万万岁！救驾恩神已到妻子不边，万岁有旨，催着王方，响应救驾恩神。是放谁有旨，催着王方，必作响应。七岁放谁？曹子平大神公益恩神张不拦道。万岁有旨，命请在赵子平大人带不来验证。是放谁有旨，命曹子平大神陈不拦验证。领旨。哎，曹子平带回回出来即将是万岁。领神。
王孙有旨，有请酒驾恩神。
儿被送从行，三头一月神迎行，二心更比岁情，曾记得原来从今我先上水，多亏您才关水，自有情深。曾记得金堂同情，他往事情深深你牵痛了不忘的心，曾记得一夜天真多长红，激起了神生尊贵我爱来心。
的居民恩臣受之不愧呀！万岁，我与王，与王请上父房。我是怕万岁要发怒啊！哎，今日你虽是出马了国王，却当了寡臣，故也就不怪罪于你呀。此话当真？绝无戏言啊！万岁，你可知道我？你可知道我是谁呀？你们是我的居民恩臣张不来啊！万岁，我并非是张不来。故张谁知道，当年也是假冒为民，因此故将你以波浪为妻，高唱大旗。哎呀，万岁，小女子实在是没有救驾之恩呐！恩臣，你是不是多喝了几杯酒，将其酒忘来了？万岁，我并不求罪。那，万客激光，万杀不罪呀！哎呀，万岁，小女子与欺君之罪呀！好，故杀你父仇。万岁，我并非是张不兰，乃是冒名顶替贾玉萍。贾玉萍，万岁！江西中他不兰真为难分，张不兰娘与中心地诚真，弟弟为把我恩领，逼我冒名上京城。万岁不能为我成你的手中，那是弟弟教育我的，你天定是谁？家不分开。这是家父之愿力，万岁万年不用情，苦了月彼此上下，不曾连累我伤心。什么荒在哪里？我是亡命难为，父母相逼，岂能不从？经过面君，可谓之尽孝；免税隆恩，身为国斗，脱了真经，可谓是尽忠。小女子忠孝两全，何在此有啊？万岁了，万岁！倘若小女子进得宫来，不讲真经，你也分不出真假。至今脱了真经，反要分赃，君无戏言，请万岁三思。万岁，我有话要讲。起来讲。是。万岁，小女子问事，那张不来已被当杀死了。你是什么？张不来已被当死了，今晚速度去看一眼。红庭山恩仇与难杀牢房，登记好国王诺强，下令查访不用
你为什么可以喊冤枉？都帮他鼓捣昏君，这你骂他后来？先生啊，我的女儿张桂兰，在你见尽了王的张兰是你的女儿张桂兰。到鸳鸯万银星，一阵棍棒做出门。那你为什么到明州府告状去？去不得，去不得呀！为什么？我一丈子是高的，我有长子。好，我听你先唱。起来，快走吧。放心，鸳鸯的牙死了，牙死。你为何是此莽撞当翻了我的牙？明明是你撞到了我的身，你当翻了我的牙，好了好了。还未不被正朝，这位小姑，你将何人患病啊？袁太爷夫人患的什么病啊？心病。心病。我家师傅会患病啊！此人幻想百里也不争，不要紧，三内祖传以心病保走灵验。灵验。我家夫人正要找一个测试先生，此次先生请随我来，请。进宫也有情，一尊佳音催杀神。怕是进都去到去，杀神到嘿，5、1、4。老爷啊，也是他先去催呀，请测试先生怎么晚不见他回来啊？我怎么会知道的？约的事你不管啦？7点半死的。哎呀，我的命好苦啊！哎呦，我的魂！哎呦，我心痛！哎呀，我心痛！夫人哦！哎呦！毕老爷测试先生来了，他们为看病理，这倒是不争不要紧。快快有请！是，有请测试先生。哎呀，先生，你少风流这一行倒是管得着啊！有人养你吃子上来，就有8、9个年头了。方才听我家阿四爷道，你不但为款项，还为治病。是啊，是啊。去房郎中走思乡。
正端次郎，一道平次宝灵光。好，既然是此，请先生替我家夫人安马。好，请。先生啊，我问的是什么病啊？夫人不能拒绝，便忙希望乱十万心病。心病？哎，何为心病？夫人心中听你说是整天闷闷不乐，愁肠不尽，7月而成心病。啊，那请问先生，此病可治非？方便方便，只要夫人将心中之事痛痛快快的倾吐出来，将之格当，就可解郁了。哎呀，老爷说得真正啊！那此次看来，先生你的相术一定在高明了。灵不灵当场试验，真不真过后便知。还请先生为我出过事。哦，夫人我要出事，好，请吧。先生啊，你是个隐士啊？此言可唱可评，就是活佛变化不穷啊！老爷夫人请坐下，与我慢慢的道来啊。老爷夫人听一股银子，手中红杯，能知府上心何云。老爷你今生不曾乱儿命，只为女眷把命去。哎呀，先生呀，你怎么会知道的呀？老爷夫人，自古他难为娘，女为阴，乱了女婴，分其为阴阴相同，欲将军。阴阴相同。先生啊，开口随令啊！先生啊，这女眷指的是谁呀？夫人。上问女眷哪一位？平常应是才能明更于真应是女子口中换一层，此生此女上大口。
下去啊！老爷夫人不要急嘛。二将女子敞开眼睛，看着还是手有空。老爷夫人请欢。这阴室里面是一个大事，哎，这堂子虚后想不见一看，那是一个好事。哦，是啊是。要救大女，早娘不从，凤凰恨。哇！哎呀，我的女儿死走了啊！不对。哎，先生啊，那我家女儿进宫一语一语听，还为何不见喜来报啊？啊，老爷夫人，亲戚老爷莫谁讲，万岁老小的王后，此生要把成为罗34内女。哪有你这个丈娘进宫的道理啊？只有我这个长宁阿爸，嘿嘿，进宫你是敬业私守，万岁当着200万亩大臣的面叫我一声国丈大神。哎呦，先生啊，哎，你当我有要不有要，开心不开心嘞？老爷呀，你才在青天之上，可以说的小心呐！吃下去，吃下去！你们听了，伤心的女子在这哎呀，老爷呀！哎呀，告辞！哎呀，告吃下去！哎呀，吃下去呀！哎呀，老爷夫臣呐！这大事去后要并一去啊！富贵命，6年不见不难忍，什么必在心啊！怕只怕黄龙破坏定要红领灯。先生啊，下去，好，常言说得好，木与上，桃与芳，只要用一股提升法，虽可将得你女儿的最大提升法。
哎，我为替身吧。只要有一个年龄相符的女婿，抬为受难，就可将等女孩的最难了。找一个年龄相仿的女婿，哎呀，到哪里去找呀？找一个年龄相仿的女婿，年龄相仿的女婿。哎，女娃长不来，不是女儿年龄相仿。长不来与你的女孩年龄相仿，只是我为她当面看相。啊，哎，先生呐，你为要与他当面看相呐？什么当面看相，怎能取得你女孩的最难啊？这个是不便，算了，算哎，方便方便，女娃也在月牙牢狱之中。只是这女养老药我是何取得呀？这月牙牢狱嘛，乃是我家老爷所活。触犯了王法，非同小可啊！王法，哎呀，先生呐，你只知道出事看相，官场中的事嘛，你就不懂了。遇到是天高皇帝远，管他什么王法批法，在这正黑月内啊，我老爷说的话就是毒法。一讲来呀，咋？将这位先生带往李记楼中，你站过来当面看相。是，先生请。强壮给派，在门门。大人，那边有人来了。多顾一别。老妈妈，张家去往哪里走？不知你们要当听哪一户人家？张不来家中。张不来，她乃是我女人张桂兰。来得正好。哎呀，哎呀！大娘，大娘，大娘，长子。大娘，快去！大娘，
上，娘子她女儿进宫领封赏，正了子此生相逢再无望，女儿丈夫往前路，娘亲你家贫怎能托计长夜漫漫，谁作伴？为凭亲呀，才相帮。女儿必报养育恩，非女是妻来亲，更悲姑娘，老爷今天出事先生替你前来看相来啦。生死一定，还看什么相？有请出事先生。不然，不然，你是谁？我就是3年之前被你救起的庄氏啊！庄氏，此情为边城皇帝了。皇帝。人红，爱的配人家
成长水进度美，波澜作败来见困难，害我侄女谁可赢？害我奶爸几元水，害我对靠落牢房，害我母女两离分，今日归来是一天，你反要花言巧语欺骗谁？
钱，你在上可有不错子？上拍马，你看先归来，金带为在上上古今岁，天日内龙虎来在张家吃。谁知却人世间事，一路从梦在老房里，错对张氏卖龙衣，光却不怪财。这女婿快些瞧，我是将他们长了一些。明人不必细说，你究竟是他什么人？我是他的丈夫。哦，你冒充人家丈夫，不怕我把你关押起来走？是先生，管不得，他那是军什么？他真是我的夫君。听见了没有？你们既是夫妻，我有事相告，请站过来。你将用墓碑身石上，在他身上上的照纸一张。想不到你过千岁的长子都搞不成，哼！我的快，这大大小小官员是想组成我这个君王的。告辞哪里去？到民政府告状去。即使是民政师傅手当自己，他小官员都为他解屈之罪，你可不要使他哭泣。他住他的手，我告我的长，你可是忘亲国戚，对忘亲国戚，朝中可有人撑腰，无人撑腰，家中可有万贯钱财。我这一副差试探，你还是生下这颗心吧？难道谁没有王法了吗？王法从来是空门，王法是空门。你真来了，不来，你我走了，走吧。
赵这个老人向我带来后续以后，想不到本领当竟然惊动了钦差大人，来陈大水，咱就死一言的啊，小弟兄，这个死人一双，来这定是往前过去，正好顺利顺利啊！哎。今着嘛是今着，来着嘛是来着，今着万万小呢，是此规定了。齐大人好，今着本府首长惊动了钦差大人和礼部侍郎，礼部长是齐大人素来不讲敬意，今着到此应了消息为长。有请。齐大人，齐大齐大人，现在不是路过，俺知得到。这公事乃是路过，这美女是水城。是有劳了齐大人去，请啊！哈哈哈哈。王子多。竟是本府首长，有列位大人在此，不受民情，封了出去。是啊，列位大人去。报，李大人接过人马，事告长。清兵世界朗朗皆困，后来这许多民间有劲，分明是前来扰乱社稷，调度一贼喧哗，将他封了出去去吧。二位大人，既然有人冒失高唱，快来听有冤情，我可谓是当堂深爱，当堂深爱，当堂深爱。即是此受一席大人，当堂深爱来，有深爱。来去古镇上楼。是。有列位大人在此说，你为什么不早不知，偏挑今日先来告状？今日一场，今日告大人小水管不了。会有长子，有长，等着拿去快来。啊！惨死了，惨死了啊！哎呀，惨死了！俺谁也为何你高堂不与我有情有理，必
员，不是之内定这样此文查股水落石出，回答。且慢！我在场子上面写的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，你为什么不是不问，反倒推搪？对呀，二位大人，百年青史的有理，应该当当深爱，当当甚哀。当当深爱。那你请，还不照章子上面书来？师傅大人，百年青贵人当下，立位深远，老夫耳聋一话，听不大清楚。百年青，用你起来一一数来。放在乱国将身伤心的头，站不起来了。快将他扶了起来。是。讲。好，你且听了。一下我是后来深深。你是清兵事件朗朗皆可，那我的本意，你的女儿到哪里去了？贾思源啊，我的女儿到哪里去了？进宫去了。进宫去了。凡谁就是居家而成，张不然，你的女儿怎么进得了王宫啊？张不然，那是我家女儿酒家时用的假名。哦，假名，假名，呵呵。你本是闯荡江湖才是人，真只是报恩与内情。皇帝寻找居家女，为只为学过家里穷公兵。我女儿用字贴心，貌似花，走在深宫本身去。已经过武高皇帝老长女，欺君犯上要分在一。你是个诬告，那我的分意，你为什么叫居家恶人张不来当着死牢自首？可以此事，背着我绝不此事。绝不此事，那你的父亲为什么生死恍惚，心神不宁啊？我家夫人与病还与你有关呐。我这来分你，你为什么要我当死牢之中寻那张不来快想？好你个出事了，真是无十八道无中生有。哎，你听，我这里诬告官府，你可以证实？有，与他的女儿贾玉萍为证。传贾玉萍，贾玉萍上堂。王孙见弟弟参见他欺君罔上谁非情，委屈总消了走天上
吓得本院人我里。堂上弟弟平儿比毛真光恩，不黑身女儿虽累气不冷，弟弟你难他欺君大贼名，死到死尽你快早生。啊呀，大人，此女非是卑职之女，分明是外年去哪里弄的疯癫女子上当，假作真神。小女子，我等你诬告官府。小女子，你是不是他的女儿？将兵大德的将来是他就是鸟平的生身父亲。下去。将军，为何可讲？哎，大人，此女虽是卑职之女，可是这谋在王哎，非是卑职之意呀。谁的旨意？乃是钦差赵慈悲大人这的旨意。赵慈悲，钦差大人到。有请。曹大人，其他人也在此。你不是也来了吗？今日你追子负罪，但此举我正好不来。老夫也是白手而来。是此巧去。做什么？恩师大人，外甥我前都遭人了。遭成什么？这谋人王恩。你曹大人，请听家学言道，这毛令王恩是你的主意。哈哈哈哈哈！想不到今天审案一审两审，审到本钦察的头上来了。蒋子元，本钦察父也无辜，为什么叫你女儿冒认王恩？这想当年他的当前，本钦察实为了保我身上，难道我知错犯错，知法犯法，罪上前路的吗？是蒋子元，今日在大堂之上，你必定是吓破了胆。副赵雷公今日有本钦察之事，夸不与我夸夸的早上。哼！呀，大人，此女非是卑职之女，分明是外年去哪里弄的疯癫女子，上当假作真神，外望大人听的。来，将万年青拉下去，从这不走，起来。其他人，你替他说话，莫非与他有亲非亲有故非故？非亲非故，听说你受了他不少的好处。什么想法？只要老夫有的，他统统接了。痛快！今日在大堂之上，枉犯用不得事情。来呀，答应之后。冤